哇，终于到蛇庙了 ，Let's go！ 哇，这个楼梯也是有那个 picture。哇塞 ，selamat datang！ 哇，整个地方很多那个啊卖土产的。哇，有人在拍蛇的，40块哦，就像这样。他快两只哎，拍蛇哇，这样哦。Sleepy time。可以照这个吗？好，等一下啦，我们走走先。暂时没有人，我是。好，我们去后面先啊，给我们去后面吧。观音殿，哇，是那 breathing area 哎。I see a snake on the tree. 可以吃这边。都轻轻的，要不要好点？来，来。There's one more here。树上有蛇吗？有啊。啊。是啊，这边。好，去观音殿喽。啊，小心路上有蛇哦，不要踩到。树上也是要小心，看看一下哦。对哦。蛇庙的吧，哇！哇，好大胆，很重的嘞，跟你讲。啊，我在 video。你一起吗？可以，好。哇，下一个 victim， 哈哈哈哈哈哈。哇。哇。这是红的，这是白色，这个是 golden 的。
入围的班。蛇皮、啊，这多全了，看不到。这里还有一只金的，金丝。哇哦，这些是蛇皮哦。以前的蛇庙是富尔寺，现在已经很少了，只是在树上而已。哎，蛇来了，啊，照片来了，真蛇。这两只蛇，一只蛇，一只蛇，漂亮吗？漂亮，很重哦。这里看起来很怕人。OK， 就吓到了，很怕蛇。我看到它屁屁，我怕它狗尿尿。我说咦，我坐它屁屁的位置。怕蛇嘞？怕蛇？你看啊，没啦。这个怕蛇。哦，后面是这样啊，那转一下。什么叫 story？story， 嗯。